大家好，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直播视频。我是日本工业展展会主办方 RX Japan 的孟倩文。我现在的所在地呢，就是东京比赛斗，是我们的展会现场。本次展会的规模呢是上届展会的2倍，我们共计汇聚了1210家展商，是我们日本工业展日本规模最大的商贸展。好，那我们昨天开幕的工业展呢，一共下设9个专业子展。分别是机械要素技术展、航空航天材料及技术展、医疗设备开发及制造展、国际测量测试及传感器展，以及工业用虚微散拟影像技术展、工业 AI 及 IoT 展、工程设计及制造解决方案展、国际增材制造及 3D 打印展、工厂五金及机电设备展。本视频将介绍机械要素及技术展、医疗设备开发及制造展、国际航空航天材料及技术展的参展企业。其余的参展商呢，将在明天的视频中详细介绍，欢迎同时收看。那么就跟着我的脚步走进展场吧。大家可以看到啊，我们的展会在严格的防疫措施下进行。展会入场处检查所有人员的体温、手指消毒，然后全员要佩戴口罩。好，本视频精选了拥有独家机械部件和加工技术的展商介绍，以提高产品的质量和提高创新理念。若你有想直接咨询或想交换联系方式的参展企业，请查看直播间简介或是聊天室内发送的意向反馈单，我们可以通过链接和二维码进行简单登记。那么，首先我们向大家介绍第一家展商。TDC 采用世界最高水平的测量和评估技术，以纳米级抛光技术实现超精密制造的品质保证。你好，请多关照。首先，请介绍一下贵司的产品和技术。好的，我们是一家受托加工公司，利用抛光技术制造各类产品，对各种物体进行准确的抛光。最大的特点是可以对应所有的材料，不仅仅局限于金属，例如陶瓷、树脂、半导体库存、光学材料等，不分材料种类都可以加工，是我们的最大强项。另一个特点是抛光是非常难加工的，因为它很容易跑偏。但因为我们善于对各种材料加工，可以将表面粗糙度控制在 RA1 纳米或更小，同时在保持表面粗糙度的同时，保持30纳米的平面度、100纳米的平行度、加减100纳米的尺寸公差和加减3秒的角度等。高精度的综合调整来制作零件。谢谢您的解释。能够再具体请教一下导入实例和应用范围吗？实际应用的行业其实有很多，如半导体设备的核心部件、传感器的基板和各种自制工业用具，如检测夹具以及测试件。好的，我们了解了。最后请教一下，我们现在的海外销售情况和业绩如何？
是的，我们可以对应海外的受托业务，例如客户把他们加工好的产品寄给我们，我们把它们打磨好后再寄回去。至今我司大概有和20个国家地区有实际的交易业绩，我们公司可以从零对应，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系。我们期待着和您的合作，谢谢您的介绍，再见。白铜株式会社，一家专门从事有色金属、钢铁和塑料材料的贸易公司，是以材料支持半导体制造行业、FPD 制造行业和航空航天工业等世界最先进的技术。那么今天请您多多关照，请您为我们介绍一下贵司的产品。好的，今天要介绍的是我们的高规格系列，它是白铜的原创品牌。这是一块铝板，与普通的铝板相比，提高了板厚精度，是我们的高精度铝板系列。您能告诉我们这个产品相比其他的产品优秀的地方是什么吗？好的，与普通的 JIS 材料相比，板厚精度这个产品得到了大幅的提高。此外，低敏感度方面也有了很大的改进，所以它相较现有的产品来说是非常容易加工的，是它的最大的一个特点。也就是说，这个产品它是高性能的，而且更容易加工。您能与我们分享一下比较具体的导入案例吗？好的，从海外案例来讲的话，在马来西亚等国家的客户呢，将用于半导体制造设备的普通等级的零部件6061零部件，替换成这个高规格系列的零部件之后呢，减少了加工工作的时间和加工的成本。好的，谢谢。最后能否介绍一下包括马来西亚在内的海外事业的一个展开情况呢？我们主要销售高精度的铝材、铜和不锈钢等金属材料。在海外，目前我们在马来西亚、印度尼西亚、越南和泰国进行销售。我们也在关注台湾、韩国、美国等市场，正在寻找可以与我们合作的当地材料供应商，因此感兴趣的同行请多多关照。您也正在寻找带领店，明白了，感谢您今天与我们的分享，谢谢。Machine Engineering， 简称 MEG。常年从事自动组装系统，以培养的技术提供机械机构零件的自动化企业。金子先生你好，今天就拜托您做介绍了。好，我们移动到这里。本公司介绍的是高速输送的拣货机。这里的自动化元件是高速正确输送电子元件和汽车元件等小型手掌大小框架的自动化元件。好，谢谢。请问与贵司传统的产品和其他公司的产品相比有何优势吗？过去以机器人和气缸等为中心，现在已经实现了自动化。与此相比，速度快是非常的重要的一点。因为有反复移动的地方，所以精度很好，不需要之后再做调整，很方便。这也是其他公司所没有的特征。能分享一下几个具体的导入案例吗？具体来说，几乎都是面向海外的设备，例如半导体组装机、检查机、加工机等，也经常使用我们的产品。好，了解。那么最后，请问一下，如果在海外也有导入的案例和销售业绩的话，也请一起分享。
首先，我们公司在海外是没有据点的，现状是在别的销售点进行销售，经常有合作关系的国外公司，例如以米思米有限公司等为中心，在海外销售很多产品。具体有哪些国家在使用呢？美国、中国、泰国等国家也在使用，菲律宾、印度等国家的工厂也引进了这种机器。大多数情况下，我们的产品主要面向国内的客户提供，但如果客户想让我们的产品在国外使用，或者是收到从国外来的咨询联系，我们也会通过国外的贸易公司来回答，然后再引进我们的产品。好的，了解了。如果有感兴趣的观众，请随时与我们联系。谢谢您，再次感谢。德野制作所是一家生产工厂生产线中使用的高品质输送链的制造厂商，向各行业提供长寿持久的、减少更换频度的运输链产品。那么今天请您多多关照。请你与我们介绍一下贵司的相关产品好吗？我们是一家输送机链制造商，专注于制造输送货物的输送机链。本次介绍的产品最主要的亮点是什么呢？首先，与其他公司最大的不同在于，相较于一般的工厂大批量生产产品，在我们的工厂中，我们更重视客户的具体需求，而不是批量生产。多品种的生产，或者极端点来讲，比如微量或者小规模生产特点是我司的强项。特别是这种输送机的链条是根据客户具体的用途需要，比如材料啊、材料的特殊热处理呀、特殊板材和特殊滚轮的加工啊，我们每天都注重在理解客户的需求，并努力把它们呈现在产品上。您能告诉我们比较具体的导入案例吗？好的，首先将这种钛金属材料加工成运输机链条的制造商并不多，它是一种非常特殊的材料，非常难以加工。但是说到它的用途的话，最大的特点是它能够防腐。大家都知道铁是会腐蚀的，所以我们为了防止这种腐蚀现象，也尝试了不锈钢材料的制作，但依然不能很好的改善腐蚀情况，所以我们采用了昂贵的材料钛金属来制造我们的运输机链给客户使用。然后还有这种带有凹坑的围裙链，主要用于运输压力机压制后产生的废料。因为运输材料上经常会沾上油，导致粘在板上，所以为了防止这种情况呢，我们设计了这种凸起的形状，让它能够顺利的移动到下一个程序。我们专注于客户的运输需求去制作运输机链。明白了，谢谢。最后能否告诉我们针对海外市场的销售情况呢？好的。过去由于与越南有技术实习的关系，我们和越南一起合作了10年以上，也是由此机缘，我们还在越南设立了事务所，让我们的员工即使回到越南也能继续工作。当然，我们也希望我们的产品能不仅畅销日本，也正在以东南亚为中心扩大我们的商业版图和品牌知名度的目标而努力。好的，非常感谢您的介绍。
理工电器是一家涵盖了从精密切削零件、电子设备的制作到全自动机、机器人控制，为各行各业提供机电一体化技术的公司。今天请多多指教，请您介绍一下贵司的相关产品。好的，这个是 MIL DTL 5015规格标准的连接器。这个连接器主要用在什么地方呢？它主要运用于国防相关领域，比如像运用在战斗机和潜水舰等重型设备时，必须使用严格按照世界共通规格标准制造的连接器。原来如此，您能分享一下我们这个产品相较于传统的连接器或者其他厂家的产品而言，突出的亮点是哪里呢？它比较突出的地方就在于它是严格按照世界通用的规格要求制造而成的连接器。用于世界规模的日本制造连接器，基本上就只有贵公司了吧？是的。最后，请您介绍一下目前海外的一个销售情况。好的，因为这个产品是世界通用的标准，如果您正在寻找符合 MIL 规格、能够面向海外销售机器时使用的连接器的话，请一定要咨询我们的理工电器。是的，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请一定记得填写我们的咨询表单。谢谢您的介绍。临京基珠式会社在汽车和双轮制造企业等领域有很多实际成果，从模具制作到成型，最短只需3天就能提供客户要求的试制品。您好，今天请您多多关照。那么先请您介绍一下贵司本次亮相的产品。今天主要是介绍橡胶的试制品，您能告诉我这个和以前的产品相比有什么优点吗？橡胶的试制品的话，以前是用切削加工来制作的，或者是用中继品的制作方法。那最近的话，也有用左边的3D 打印机来进行制作。但是和用橡胶制作的颗粒成型品相比呢，材质发生了变化，形状也会偶尔发生变形，所以在各种各样的物性试验和功能试验上呢，还是用这种的模型制作的橡胶制品效果最好。所以很少有业者能对应3天这样子的短的这个交货时期。那我们公司可以最短3天交货，是以这样子的一个为卖点，是这次主推的一个服务。原来如此，3天真的是很短的交货时间了。那么我想请教一下，您有没有具体的导入行业或者案例呢？我们公司有一个船外机制造商客户，他们新开发了橡胶零件，在大型成型公司，说需要6个月以上才能完成。那在我们公司只用了2个月就完成了，所以得到了很高的评价。那我们也在积极挑战这些新的领域，所以以后也请大家多多关照。好的，那么最后请您告诉我海外的销售情况，比如据点和代理店等等的一个情况。现在和海外的制造商呢还没有交易。虽然我们也参加了3月份的工业展，但是因为中国等地我们不能对应的东西还有很多，所以无论是供应商也好，商社还是制造商，请务必能帮我们解决在国内的对应，所以今后还请多多关照。好的，今天也谢谢您的时间。Ecovento 是一家提供注塑模具创新排气系统技术的公司，请多多关照。首先，能请介绍一下您的产品吗？好的，我们展出的是模具内部的排气装置。在注塑成型中，模具中产生的气体对成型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的解决方案重点是，与传统装置相比，将模具中产生的气体以100倍的力度排除。
明白了。这个资料板上概括了此产品与其他公司产品相比的内容，对吗？对的。能具体分享一下导入案例和交易业绩吗？导入案例的话，我们主要与汽车行业有关，其中与 Tier 1 车厂1级供应商有交易业绩，尤其是在汽车的大型零部件和家具零件。另外，在电子零部件方面，连接器市场上占有很大的份额。好的。最后能够介绍一下海外的销售情况吗？是的，我们在欧洲和亚洲有合作伙伴，海外也能够在当地获得与日本相同的服务。贵司的海外据点在哪里呢？遍及欧洲、中国和东南亚。明白了，也就是说我们的海外观众可以通过自己国家的语言联系贵司是吗？是的，您可以使用当地语言与我们联系，欢迎大家的积极联系。好的，谢谢您的时间，谢谢。Nippon Piston 凭借85年以上的汽车发动机零部件等制造中所积攒的制金和加工技术，为全世界提供着高品质的产品。请多关照。首先，请您介绍一下贵司的产品。好，我们公司的 Niflit 是本公司具有专利的新型非磁性生物材料。该合金具有高抗拉强度、接近人骨的低杨氏模量、高弹性极限等特点。所设想的应用程序包括整形植入物、导管标记物以及其他可以植入体内的医疗器械。另外，本公司还在本次展会上介绍日本制造的牙科种植系统 AIT EXA Plus， 以及以延长医疗器械寿命和抗磨损性为目的的表面处理 DLC 涂层。能简单介绍一下与其他产品的区别和优点吗？本公司生产的无镍、无钒、无钴合金是由钛合金5%下的少量硒构成的合金。与其他钛合金相比，由于具有 X 射线不透射性，所以具有 X 光造影适韧性。与镍钛相比，也有耐腐蚀性，加工性能好，本公司可以延伸到20微米。另外，与其他钛和钛合金很难的铅焊接也是可以的。价格呢，与黄金和白金类相比，可以降低一些成本。如果有一些具体的导入事例，能够分享一下吗？我们有国内外的制造商和体内移入的设备有几个开发案件。最后，能够介绍一下海外的销售情况和海外据点以及对应语言吗？现在还没有量产产品，只有开发项目。作为医疗专业的海外事业的海外营业据点，在美国明尼苏达州的明尼阿波利斯有营业所。主要销售的国家有美国、欧洲，特别是以德国为中心的欧洲地区、东盟地区。可以对应的语言呢，有英文和日语。好的，我明白了，谢谢您。谢谢。米塔卡是一家制造微创治疗用导管、内窥镜用、不锈钢部件等医疗器械中重要且关键部件的制造商，拥有其他公司无法超越的超细金属线加工技术。请多关照。请您介绍一下贵司的产品技术。我们公司供应血管内使用的器械部件，也就是所谓的血管内治疗，就是这样的产品，对吗？
如这里所示，这是进入血管中的图像。这里使用的是白金制品，不锈钢制品，也就是所谓的导丝和导管。请问与以前的产品和其他公司相比，贵司的优点是什么呢？我们的精度非常高。那为什么精度高呢？因为我们公司的生产设备也是自己制造的，使用完全定制的设备生产部件。我认为这是一个优势。能请教一下具体的导入事例吗？主要是指各个公司导入的案例吗？是的，若有一些具体的案例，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我们的客户是日本各大医疗器械制造商，现在都在使用。因为刚刚也有讲过，导气管和导尿管包括在国内，甚至在实际的临床现场都有在使用。最后，请问一下贵司在海外的销售状况。从现在开始，我们公司想在美国、欧洲、中国等地加大力度，以东南亚为开端，今后也想在展会上积极开展活动。我们公司的员工也非常优秀，日语自不必说，英语、汉语、西班牙语等各种语言都是没有问题的。欢迎大家一定要来跟我们联系咨询，请多关照。好的，谢谢您的介绍，不客气。朝日橡胶是一家30多年来一直在提供满足医疗器械要求的高品质的医用橡胶产品。您好，今天请您多多指教。那么首先就请您为我们介绍下本次亮相的产品吧。好的，今天我主要想向大家介绍的是这边的产品，尤其是这个指回阀产品。是这个左边的。我们公司在制造医用橡胶方面拥有30年以上的实际经验，其中尤其是这个橡胶零件和树脂零件的复合产品，在我司的工厂中，从组装到检验步骤全部完成的医疗用回路产品。它是控制橡胶的整流、回流电路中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元件。那么与其他公司的产品相比，它有哪些独特的优势呢？是的，我们公司的制造环境包括2022年通过了 ISO 13485的工厂、ISO 7级的无尘室、医疗生活服务产品的专用制造工厂，所以在医疗产品质量方面非常稳定，品质有保障。我司稳定的质量保证呢，有助于提高医疗用品方面的附加价值。最后，请您为我们介绍一下贵司的海外销售情况，是不是有海外据点，或者是不是有多种语言的话，也可以介绍一下。好的，我们所有的产品都是日本本土制造生产，我们在日本制造完成所有的医疗器械产品，然后我们在北美的芝加哥和中国设有销售公司，当然我们也在努力拓宽欧洲的销售渠道。对应的语言的话，提供英文和中文2种的语言展开。非常感谢您的介绍，谢谢。托卡罗是一家拥有高水准技术的表面处理综合制造商，今天将介绍 CFRP 碳纤维增强复合材料构件的高性能涂层技术。板井先生，今天就麻烦你了，彼此请多多指教。那我们立马就进入今天介绍的展会亮相产品吧。我们公司主要从事的是以涂膜为中心的表面处理，这次主要介绍的是喷涂技术中我司的特色技术 CFRP 构件的耐色膜磨损涂层和。谢谢您的介绍。
那么与这种融射技术的其他产品相比，有什么特别优秀的地方吗？当然，融射技术也有很多优点，但我们公司的融射技术的特点是，不好意思，所以说我们公司的融射技术的特点是，技术人员可以将材料融化并喷涂在表面形成薄膜。该技术的特点是可以用高热源吸引各种材料，不限制 IT 材料，可以选择很多种不同类型的材料。在融射中，这次主要介绍的是这个 CFRP 构件的融射。一般情况下，在 CL 构件上进行喷涂是不会成膜的。但我们公司通过自主研发的预处理技术呢，在 CFRP 构件上进行喷涂，从而形成了涂层。那通过减少飞沙引起的共振磨损，从而加强了 CFRP 构件的弱点，也使 CFRP 充分发挥其优势部分，然后可以使它更容易的被使用。然后这边这个产品也是 SiC 材料的构件。SiC 材料构件在高温的情况下，虽然强度很高，目前也被运用在很多的地方，但是 SiC 材料构件呢，其实也是有弱点的，就是说金属在高温区域与合金接触会发生反应。会有因水蒸气氧化减耗的问题。如果像以前一样安装融射，就会发生爆破，因此强度下降，这样 SiC 材料的优势也就没有了。因此我们公司能够在不降低强度的情况下，在 SiC 材料构件上附着氧化物系的陶瓷涂层，那通过添加不会引起氧化减耗的编码来加固 SiC 材料构件的弱点，这样从而进一步扩大了 SiC 材料构件器材的使用范围。那么最后能与我们分享一下海外的销售的情况和对应的语言吗？本公司在中国、台湾、印度尼西亚、泰国等地均设有相关的公司，并且全部使用当地语言来进行服务。好的，非常感谢您这次的介绍，谢谢您，那我们下次再见。若您对本次直播介绍当中的11家参展商感兴趣，希望交换我们的联系方式，请立刻查看屏幕右侧的聊天室或简介处的意向反馈单，我们可以通过链接和二维码提交表单，获取展商的联系方式。稍后直播结束后呢，请刷新页面即可点击收看本次的直播回放。明天的同一时间，我们将主要介绍可提高制造业生产力的最新工业 DX 和各种技术的最新解决方案。直播间的链接，请同时参阅此页面上的简介信息。感谢您参观到最后，我们明天见。